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周一早晨一大早回到公司，就发现周围的同事感觉不对劲，才刚立秋不久，竟然都开始生病了，不仅整体流鼻涕，而且还经常咳嗽。一问才知道是感冒引起的。原来最近天气不稳定，忽冷忽热，一个不注意就引发群体感冒。还有一个很好的朋友，鼻炎也犯了，整天喉咙干痒，这些都是老毛病，吃了中药西药都没有办法根治。在干燥的秋季，最难受的就是感冒和鼻炎患者啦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我就开始忙活起来，把老妈教给我的一个老方法煮了一锅汤，带给公司的每位同事喝。他们喝了之后，立马就觉得嗓子舒服了，也不会干痒，不会咳嗽了，鼻炎也舒服多了，还能够有效的加强身体免疫能力，预防感冒的作用。今天就把这个小方法分享给大家，非常的简单，而且还很好喝。首先我们要准备一个白萝卜，白萝卜的话千万不要去皮，我们只需要把表皮清洗干净就可以了。白萝卜它是一种常见的蔬菜，它价格便宜，营养丰富，对于健康有很多的好处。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矿物质，如钙、钾等，这些营养物质对人体有很大的益处。维生素 C 可以增强免疫力，帮助身体抵抗疾病。钾和钙可以维持骨骼健康，促进心脏健康。白萝卜还含有一些微量元素，如锌和铁，这些元素对人体生长和发育都有一定的作用。白萝卜性凉味甘，具有非常好的健胃、消食、止咳化痰、生津止渴等作用，特别是对于因为感冒引起的咳嗽、痰多、喉咙干痒、疼痛等症状，都能起到很好的治疗效果。其中白萝卜的维生素 C 和钙、镁等营养成分能够增强免疫力，钙、镁则有助于缓解咳嗽带来的不适感觉。萝卜我们一次只需要1小半就够了，把它切成小块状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再准备1小块的小黄姜。厨房中最常见的生姜竟然是一味止咳良药。生姜的特性就是辛辣味和温性，能够发散风寒、化痰、止咳。对于因为感冒引起的喉咙干痒、咳嗽，生姜都有显著的效果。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用生姜煮水喝，能有效的缓解咳嗽的症状和喉咙干痒的症状。生姜中的姜纳素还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特别是感冒浑身没有劲、浑身不舒服的时候，喝上一碗生姜汤，由头暖到脚，具有非常好的驱寒效果。喝完之后你会发现微微的冒汗，这个时候就能够把体内的寒气给它逼出来，这样感冒就会好得快。我们在煮生姜的时候，如果怕辣的朋友们，可以加上1小瓶的可乐来煮，或者是直接加入红糖或者冰糖来煮，都能够起到非常好的止咳、化痰和温暖身体的效果。生姜的话不需要去皮的，我们用清水将它淘洗干净，切成像这样的薄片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再准备2片的甘草，因为生姜和萝卜它都属于是辛辣一点的食物，而这个甘草它是含有天然的甜味剂的。甘草被世界称为是解毒之王，几乎所有的药它都不在话下。甘草又称为是国老，就是因为它有补气，又能止咳，还能止痛，又能够杀毒，可谓是一个全能选手。除此之外，美国 FDA 还将甘草提取列为安全无毒的药质。甘草最优秀的效果就是咳嗽啦。如果您经常感觉喉咙干痒、咳嗽、嗓子不舒服，而且咳出来的痰还是黄的又粘稠，
那么这个时候就可以直接用甘草泡水喝。如果还伴有咽喉肿痛或者是扁桃体炎，那么可以用甘草搭配一点金银花一起泡。金银花能够起到清热、消炎、杀菌的作用，这样喝起来效果会更加好。对于感冒期间的咳嗽、咳痰、喉咙干痒，喝甘草水都能起到一定的止咳化痰、缓解咽喉肿痛等作用。对于气管炎、咽喉炎都能够用甘草来泡水喝，能起到消炎的作用。另外，甘草它对于脾胃虚弱的人，喝甘草水也能起到补益脾胃的作用，能够增强食欲。但是甘草它是属于一种寒凉的食物药物，也是不建议大家大量去食用的，每次用个2-3片就可以了。用清水将甘草片清洗干净，然后掰小块一些。接下来准备1小块的冰糖。冰糖它是有一定的药用价值的，能够补中益气、温肺、化痰。因为冰糖，尤其是因为天气干燥引起的喉咙干痒、咳嗽、干咳、无痰等症状，适量的含1小块冰糖，或者是泡冰糖水喝，都能够起到非常好的效果。我们也可以直接用几片柠檬搭配冰糖泡水喝，也能够起到很好的化痰和止咳、生津健脾的作用哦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4种食材全部把它倒入锅中。清水的话，我们可以加入1000毫升，用中小火给它煮上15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就请您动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15分钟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就能闻到一股清香的味道。这个时候我们加入10来颗的枸杞，枸杞可是被誉为生命之果的一种养生食材。适量的喝一些枸杞水，能够滋补肝肾和明目，还能够养颜、美容、抗衰老，增强身体免疫力，可以预防疾病。枸杞中的多糖，它备受人们推崇，这种多糖成分能够有效的帮助白细胞提升我们的免疫细胞，抵御外界各种侵袭。在季节交替、流感高发时，我们可以每天杯子里都泡上1小杯来喝。枸杞煮个2-3分钟就可以啦，然后装入碗中，要趁热喝，效果会更好。如果您也经常的感冒、咳嗽，或者是喉咙总是不舒服、干痒的话，不妨可以煮上1碗来喝。在这个季节干燥的日子里，我们也可以经常煮来喝，能够有效的预防感冒的侵袭，有效的提升我们身体里的抗病能力，预防感冒的发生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哦。